怎么了？怎么了？你快点看，我肚子是不是变大了？你摸一下，你快看，是不是？真的很明显。还有我最近觉得我胸也胀胀的，就跟变大了一样。你摸一下来。啊？就是我让你哦，对，你现在只是孩子他爸，对我俩是没什么关系的。哎呀，我也忘了，你不是要去上班吗？走了。叶董，吴总说在里面等你。我知道。吴叔，您怎么来了？过来，我有事儿跟你说。什么事啊？你小子也老大不小了，有没有考虑过自己的婚姻大事啊？考虑过。我说是这个意思。你爸现在倒下，你接手了公司，单枪匹马，那董事会背后多少双眼睛虎视眈眈着你手上的股权呐？你得为自己多想想，你得找一个能为你撑腰的自己人，强强联手来巩固你现在的位置。吴叔，我知道您为我好，我会考虑的。就这么说定了。我世交的女儿，回头我把资料发给你。嘉朗啊，我把照片发给你了，这是秦氏集团的小女儿秦淑妍，我已经帮你约好跟她见面了。好漂亮啊！我都看到了，你躲什么呀？相亲对象啊？不是相亲，是联姻。联姻？那你去吗？什么时候啊？你懂什么叫联姻吗？我知道啊，有钱人跟有钱人结婚，利益为上，不谈感情的那种，各玩各的，是吧？是奔着结婚去的哦。我知道是结婚啊，像你这种身份，肯定要找个门当户对的女孩嘛。而且像你这种男人啊，这辈子也不可能只有一个女的。这件事情在我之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我就有心理准备的。那我要是结婚，你怎么办？我搬出去啊，能怎么办？迟早都要搬出去的。哦，但是孩子，你说过你要对他好的。我肯定会对孩子好的呀。那个女的要对我孩子不好的话，我嘴给她撕烂。只要有我在，我不允许任何人欺负我的孩子。那我就没什么好担心的。我衣服没晾，我晾衣服去了。叶家朗，你本人要比照片上看起来帅吗？先坐吧。秦叔爷，叶家朗，我就直接表明我的目的啊，我结婚呢是为了争家产，对，跟我几个哥哥，所以还比较棘手啊。另外，我可能在结婚之后赶紧要个孩子，真的越多越好嘛。你性格也挺直接的。我们见面不是就奔着这个来的吗？再说像我们这样的家庭背景，有多少人又能自如选择自己的婚姻嘛？我呢不求举案齐眉，也不求你多爱我怎么样的，只要拿到我的那部分，咱俩就算合作成功。我看过你的资料，我不得不承认，你是一个非常完美的联姻对象。那挺好啊，那我就跟你聊聊细节。既然他这么果断，那就别怪我张可可不客气了。孩子每个月的生活费不低于5万，我养这个孩子我也很辛苦的，不能低于8万。第二，每年的教育基金不低于30万，不多吧？每年孩子的旅游费不低于15万，孩子每年的吃穿用度都要用最好的（括弧妈妈也可以享用）。你回来啦！你过来，我给你看个东西。什么东西啊？这个是我跟你说的关于你结婚之后我对孩子的一些保障，你要觉得没说，你怎么就签了？你不用看看吗？万一我讹你怎么办？你不是说对孩子好的事吗？我无条件接受。这么直接的就签了，看来你今天相亲挺顺利的哈。还不错，感觉还挺好的。那挺好的，恭喜你啊！就是我觉得，是不是在跟别人正式在一起之前，需要给女生表白一下？表白好啊，我就是不太知道怎样表白才能打动女生。你就真诚大大方方的告诉她你对她的感觉，对她的情感。如果你真诚的话，别人感受得到的。其实我今天心里已经有一套说辞了，要不你帮我听一下？行，你就把我当成他。如果你的话连我都打动不了的话，那你根本没有表白的必要。开始。我第一次见你的时候不太喜欢你，没有哪个女生第一次就喜欢听到这种什么我第一次见你就不喜欢你这种话的，并且我觉得你很聒噪。没有我夸张。你能不能听我把话说完？好，从现在开始你完整的说一遍，然后我再给你纠正。开始。不管是从我们的身家背景经历，都是完全不可能有交集的两个人。你有很多缺点，爱撒谎，人格分裂，爱骗人，还爱钱，嘴巴里天天提着什么狗屁的及时行乐，享受当下，亲完别人睡完别人就跑，不负责任。我亲你了，怎么了？
亲你了，怎么要报警吗？但是你这些缺点凑在一起，让我看到了最真实、最完整的你。你身上的这些东西也是我不曾拥有的，而我就喜欢这样的你。你尝一个，我不要，太辣了。尝一个，尝一个，尝一个。你烧的吧？所以我们两个现在算什么关系？我说我喜欢你呢。我不想告诉你，就是因为我把伤疤告诉你，你就多了一个伤害我的资格。我了解你的过往，也明白你的担忧。都把你发给我，你要干嘛？你别过来！废话呢？你说你贱不贱？但我想说，如果有人要否定你，我会加倍的肯定你；如果有人想抛弃你，我会把你抱得更紧，不给任何人再抛弃你。當潮流愛新鮮，當旁人愛標籤，開這麼快把我女朋友帶去哪兒啊？你我是窩心的自然，誰又可清楚看見？啊，完了。挺好的，真的，我都被你感动了。你就这么说，一定会成功的，加油！张可可，你是不是听不懂我在说什么？我说的每一个字都是在对你说，你到底是真听不懂，还是装听不懂？不要再给我演相敬如宾的戏码，我受够了。睡过，住过，爱过，在一起过，现在还怀了我的孩子，你想极力跟我撇清关系？张可可。说不清楚的，你恐惧婚姻，我尊重你，那就谈一辈子。从今天开始，不允许拿着孩子当幌子。我要你作为叶家朗的女朋友，正大光明的指着我的鼻子告诉我说：“叶家朗，我喜欢这个东西，请你立刻马上给我买。”听明白了吗？你是蠢女人吗？你表白就表白嘛，吼我干什么呀？再说了我。你气我干什么？气你又怎么样？老子早就想这么干。你干什么？我怀孕了！知道。家郎，这都2个月了，你跟老秦家女儿谈的怎么样啊？不瞒您说，有一个情况我必须要提前跟你说明一下。我有一个我很喜欢的女孩子，因为一些原因，我们没有对外公开，并且她怀了我的孩子。这个情况啊。吴叔没有跟我说，不过那也是我跟你见面之前的事儿，我不过问，只要达到目的就行。不，你误会了，不是你介不介意，是我介意。我今天来吧，不是为了别的，也不想骗你，就是为了卖吴叔一个面子，所以对不起。行，爽快，那我就去见下一个了。我把你联系方式删了啊。你这孩子啊，吴叔是一片苦心啊，你呀，我接个电话啊。喂，可。叶家朗，今天产检，你忘了吗？生死啊！今天啊，哎呀，我给忘了。吴叔，我还有更重要的事，先走了。嘿。